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是母亲节，我们要分享的题目当然是有关母亲的。年初的安排最初是秋华讲到，后来我想想母亲节应该是由做丈夫的跟做爸爸的来讲到，那这样比较妥当，所以我就自动请缨说今天让我来讲。那在还没有讲母亲节的信息之前，我要说的是，上帝不是让每一个人都做母亲，至少有一半的人做不了母亲，对吗？像我们这种的，也不是所有的女性姐妹都会做母亲。每一个人有不同上帝给你学习的方式，所以如果你不是母亲，那你也可以从今天的信息当中想一想，特别是弟兄，我们也得想一想，上帝为什么给母亲有特别的学习？我觉得一个做母亲的如果没有上帝真是很辛苦，真是很辛苦。等一下我会慢慢的跟你们来分享。那我也特别写信给我的儿子跟女儿说，今天你们要听我讲道，虽然他们每次都听了，我儿子每次都听，而且要听好几次这样。可是我跟他说你一定要听，因为我们从上帝所创造的母亲会认识上帝很多的面向。我们现在来思想上帝之最母亲，因为能够把上帝反映的最清楚的是个做母亲的，是个做母亲的。人类历史上有很多有名的母亲，而这些有名的母亲几乎跟她的子女齐名，因为母亲其实是一个看不见的人，她是个看不见，她是个隐藏的人，可是呢她却常常因为她的儿子而出名。就从这个中国古代，我们都常常听到孟母三迁，对吗？如果你没有读到就表示你比较年轻，这一段已经没有再教了。她之所以成为雅圣，是因为她妈妈搬了三次。虽然这个故事是真的是假的，我告诉你并不重要，因为是表示一个人会成功，他真的有很多很多你意想不到的原因，而那些原因在当时是觉得蛮可笑的。也听过一个故事叫做岳飞，对不对？那他为什么会这么爱国呢？相传是来自他的母亲，他的背上刺字，现在听起来也觉得有点可怕，对吗？可是这个故事在告诉我们说，一个人他为什么会有一个概念或者一个性格，是因为从小，那这个我可以告诉各位，最标准的就是母亲啦，最代表性的人物就是母亲，因为他母亲这样做，所以他就变成这样子的人。那下面这个就是真的了，就是爱迪生。爱迪生从小就非常不能适应学校，但他的母亲却仍然自己坚持教着爱迪生。我想我们今天大部分的人在全世界各地都受到爱迪生的科技以及文明贡献的影响，所以如果他妈妈当时就放弃了，那就不会有爱迪生，不会有爱迪生。当然不会有爱迪生不是说不能就别人还可以做，但是因为他，所以我们就可能跨进了一步。圣经当中也有非常多出色的母亲，我想哈拿是一个很出色的母亲，是其中很出名的一位，因为他的儿子叫做撒母耳，展开了圣经旧约的王国时期，王就是列王的王，王国时期，他也是旧约唯一集先知、祭司、君王在一身的神的仆人。那当时的君王还没有立王嘛，所以叫做士师，但是他就是君王，他是耶稣基督的代表，因为耶稣基督就是先知、祭司、君王三合一的，他就是三合一的。而最主要是他妈妈的祷告，他妈妈祷告要一个儿子，他妈妈儿子出来之后，他一直祷告，一直到让他 成长，所以妈妈是非常的重要。摩西的妈妈很勇敢又有智慧，对不对？为了保存摩西，他不怕砍头，他也把儿子带回来家里养了一段时间，再还给这个他的养母，就是法老的女儿。亚伯拉罕的妻子撒拉是一个好妈妈，所以出了以撒这个好儿子。等一下我会讲以撒
对他妈妈的依赖有多深。新约当中有一个外邦人，是迦南的女子，住在推罗西顿。我们常常讲这个故事，可是我们不知道这个是一个外邦有信心的女子，是为了自己的儿女去求耶稣。耶稣说，我来是要先坐在以色列人身上，你们外邦人讲难听一点排不上啊。结果他就跟他说，他说 你就是分我一点吧。他就说，你就把桌上掉下来渣子给我分一点吧。耶稣说，他没有看过这么有信心的人。所以这些妈妈们展现了他们从上帝所得到的一个特质，等一下我会讲啊，上帝所得到一个特质来显示出他是一个怎么样的人。提摩太属灵的教育我们都知道，得知他的母亲有尼基和外祖母罗以。很奇怪，圣经里面很少说爸爸很好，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也有一点不高兴，也有点生气，也有点难过。我们就这么不争气吗？对不对？爸爸好像真的做很好榜样的在儿女身上的不多，当然成就很大的事业的是不是没有。我相信现在很多属灵的人得自母亲的属灵的教育是很多的，很多的。当然耶稣的母亲玛利亚是无疑的是最好的母亲的榜样。那我今天不去讲玛利亚哈，她实在是真的很了不起。她知道耶稣，她了解耶稣，为耶稣受了很多的苦，到耶稣上十字架的那一天，她还去十字架下面。你知道大部分的妈妈就不敢，因为她没有对她的儿子放失去信心。难怪天主教要从这个观点尊荣玛利亚。所以我们可以说，上帝赐给人类最大的礼物，很公平的，就是母亲。因为我们每个人都有母亲，当然我们因为时代的不同，以及在当时的状况，不是每一个母亲都能够做到标准的母亲。我告诉各位，母亲实在太难了，能够做到60分哈，就要很了不起了，因为太难的一件事情。等一下我会慢慢的来跟你们分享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可以说，上帝给人类最大的礼物就是母亲。为什么我们不会觉得我们的母亲很伟大？因为我们有健忘症，你听得懂吗？因为我们一直往前看，一直往前看。我现在已经拿到敬老卡了，听得懂吗？拿到敬老卡，突然感觉自己，哇，我已经到了一个年龄，所以我已经开始减少我外面所有的工作，我要下来，再下来，再下来，因为我要预备我自己的身体，预备我自己的心灵，预备我自己要更 focus， 焦点集中在一些人身上。我突然发现，原来人很健忘，你一直往前看，所以你忘了过去你是怎么样的长大的。上帝为每一个人创造了一位母亲，使这个孩子受到照顾。我们不一定像爱迪生在求学上受到这么大的挫折，我们也不一定像迦南妇人的女儿那样有难处，但没有一个人在成长的过程中可以少掉母亲的付出。更特别的事情是，母亲在付出的时候大部分不被儿女看见，对吗？她怎么能看见呢？她怎么能看见呢？前几天的晚上，我跟秋华去我女儿家啊，去明杰跟李杰的家，他们三个孩子，1、3、5岁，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生得那么密，对不对？但也有好处，就反正大的拉小的就一起长大。那李杰就说，我们就带了一点菜去，李杰说他要再煮菜，我其实就跟他说，你不要煮了，我们这样吃也就够了。不，他说因为你们来了，我要再煮一两道菜。他说你们不来，我们也是要煮菜啊，我们也是要煮饭啊。所以呢，我们就在那边跟孩子玩。他在里面煮菜，还要探出头来说谁在咳嗽，注意，然后又进去炒菜。然后你就发觉他一打好几，我就发觉说怎么有这种事呢，对不对？等一下又说生病了，要吃药。我实在觉得这些妈妈们太厉害了，因为我没看见我妈妈怎么照顾我，你听得懂吗？我没看见秋华照顾孩子，我也没看见。我现在终于看见有一个妈妈在照顾孩子了。有一次我们去看李珍，跟她的太太，
家瑜，那我们就陪他们出去玩啊。李真就跟我说，爸，你太辛苦了，我们去玩个5天4夜，你什么都不管，你就来到我这里，全部我安排。我就跟他去了，就跟他去了，他就把我们带到一个海边，带到海边就住在旅馆里面，他就，然后呢，就全部他排嘛，所以要吃什么，什么时间睡觉，什么都他决定嘛，他决定就好了。有一天快要中午的时候呢，就要吃饭，他就等一下要出去，我就说好，等一下要出去，反正出去我也不管嘛，他就租了车嘛，就把我们全部这弄进去。他有两个孩子，加上他们两夫妻，加上我们就6个人，他租了一个7人座的，他就说这样子带我们出去玩，我就说好。10点多了，他就跟我说。就快要出去了，他说12点半要出发，我说好，那快要11点，他就跟我说，他说爸妈，我们再出去一下，我说你去哪里？他说带孩子到海边，我就心里想说，从这里走到海边就10分钟，你听得懂吗？然后再走回来又10分钟，他们还要换衣服，然后换完衣服呢，就带他们去完了又回来又换衣服，要带我们去吃饭，然后大概一家6口去吃饭。我就说只剩下不到1个小时，你们要去海边啊？他说对啊，你听得懂吗？那我说你在海边多少时间呢？他说20分钟。我说20分钟你也去吗？他说孩子要去啊。他说孩子20分钟就够了，你知道哈？我原先想说这是怎么解释啊？对不对哈？你所有的预备时间要40分钟，就来回嘛哈，加上换，那孩子只有20分钟，这样需要去吗？这个成本太大。男生都同意嘛，对不对？啊，但妈妈就说去20分钟也好，因为孩子要去就去。哇，有时候我想起来，怎么会这样做事呢？可是当我在看到这些状况的时候，我才想到说，原来妈妈就是这样，妈妈就是这样，她一点点她也要来做，一点要来做。所以呢，很少自己有妈妈的时候，你很感恩的。很少，我不能说没有，很少，大部分都是有儿女知道，有儿女之后才知道，哦，妈妈其实很伟大，可是也想不起来，然后一定觉得说，哎，我妈妈没有那么伟大，哎，是我比较伟大，对吗？听得懂吗？或者是说，哦，妈妈没有那么伟大，是我太太比较伟大，因为她把我孩子照顾得很好。其实有一句话说，养儿方知父母恩，对不对？我告诉各位，能够不养育儿女就知道父母恩的比例实在太低了。在这一点上面，在这一点上面，母亲很像上帝。母亲都是默默的做，不求回报的做。她并不打算你要回报我。她被误会，她也仍然做。所以今天我们要从圣经上来看母亲类似于上帝的3种特质。今天我们在座的做妈妈的人哈， 我希望这篇信息让你得到安慰，因为你做妈妈，你不要想从你儿女得到回报，不要想，也不要这样期待，因为你这样期待对你来说其实是蛮辛苦的啊。那如果他会回报，那是神的恩典，他如果不会回报也很正常，也很正常。那为了这一篇信息哈，我仔细查考了圣经中有关母亲的记载，所以我只当中挑选一部分来讲，我很少这样讲到，对吗？我的讲到从来不是这样讲，我都是一段一段的讲。为了讲父亲母亲这种，我才会整本圣经去找有关于父亲母亲的信息。圣经上明显的指出有3件事，母亲做的很多或最多，而奇妙的事情是，这3件事都是我们神在做的事。我们神在做的事情，现在我们来看到底什么是母亲的特质呢？母亲的特质是什么？当我讲母亲的特质的时候，没有说父亲没有，我只是说他更明显。下次父亲节也请我讲，我来讲讲父亲。对，父亲有什么？有什么特质是很像上帝的？到底什么是母亲的特质？为什么母亲像上帝呢？第一，母亲类似于上帝的3重特质。第一，圣父的教导。我们读2处经文，我来讲讲母亲怎么教导孩子哈。我们以为教导都是在学校里面，其实看起来不太像。来，箴言6:20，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我儿要谨守你父亲的诫命，不可离弃你母亲的法则。这个很公平的提到父亲跟母亲，对吗？那31章
第一节预备，请。利木依勒王的言语是他母亲教训他的箴言，这是母亲在做的事情。母亲在做事情，母亲做什么呢？母亲教导，母亲教训，母亲提醒。这个是一个做母亲做最多的。当然，当我这样讲的时候，爸爸不要太难过或伤心，说好像我今天没有要讲你，对，你是附属品好吗？今天，那改天再专门讲你。可是大部分的母亲，我不能说百分之百，但大部分的母亲，他们都做这样的事情，就是教导他，教导他。小的时候哈，我也帮忙一点点哈，一点点啊，帮忙一点点的时候呢，有一次我读到一本童书，那因为常常念，然后他们就说，每天都问小孩子说你要选哪一本，他们就跑去选了，我就打开来念嘛哈。有一本童书是这样，他说呜呜是火车的声音。啊，滴答滴答是时钟的声音，然后就讲很多很多哈，然后最后有一句话说：“小心，小心是母亲提醒的声音，对吗？”妈妈在做什么呢？告诉小孩子小心，小心。哦，这个童书也蛮厉害的哈，他真的描绘出那个真实的状况，就是那个妈妈最多的啰嗦就是小心，不要这样。所以最近有流行一句话，对不对？说有一种冷叫做妈妈觉得冷。我跟你讲，我讲的这个下面讲的是真的，是真的。有一个人他就说：“哎呀，外面下雨了，天变凉了。”啊，他是用台语讲哈，闽南语讲哈。伊讲我迄个戆囝，唔知会阿个加穿一领衫无？他说我那个憨厚的儿子，不知道会不会加穿一件衣服，因为外面下雨了，天凉了。他的儿子多大呢？70几岁，啊，这个爸爸90几岁，那这个就表示说，在爸爸妈妈的心中，孩子永远长不大。不是，拜托，70几岁，我妈也是，我去我妈那边了，她永远跟我讲话，都把我当成小孩子，就跟我讲说你在国外要怎么样，我就跟我妈说你又没去过，你怎么知道要怎么样呢？然后告诉我说你上飞机要多穿衣服，不是你怎么知道，你又不知道飞机上的温度，你叫我多穿衣服，然后就叫我做很多的事情，我就说妈你都不知道这些事啊，他就说你碰到人要怎么样怎么样，你看过我做人吗？他就说你不要得罪人，不是你是看到我得罪人了吗？就说他的想象，可是这就是妈妈啊，很啰嗦的。我告诉你，上帝就这么啰嗦，上帝就这么啰嗦，这个也管管，那个也管，这个是向到上帝的一个特质，那个特质就是教导，教导，提醒。教会中有许多妈妈哈，年纪相仿的啊，我们教会是一个小教会，所以我们教会不是那种大教会哈。小教会就有，当你有3、4个妈妈在一起，你就听到他们在讲，通通是妈妈经，讲怎么样教育儿女，怎么样帮助儿女成长。然后那个儿女呢，已经成长的很多妈妈也要来插嘴啊，时代不同了，你不要插嘴，对不对哈？可是他要插嘴，为什么？因为他们很有经验，带孩子变成是他们整个的观念，因为我很早就奉献做传道，而且那个时代就是很忙，你知道那个时代不到现在，我们是根本不能跟别人说，我们甚至怕别人说我们，所以我们在服事的时候是尽全力的。我多少年来，我都是早上6点多就一定要出来，在林森南路的时候，我一定7点多到教会，那我第一个到，我可以告诉你，几乎是最后一个走。那教会很大的，我要看很多的东西，要照顾到，照顾到，所以我很少有时间来帮忙照顾我的孩子，照顾我的孩子。那所以我想哈，大部分的父亲，我不要讲全部，跟我一样，因为我们外面有一个责任，有一个责任，所以我就要去做，把那些事情做得很好。所以母亲就不得不，我说不得不哈，我不要说母亲比较伟大。就不得不嘛，就有一个人 要留下来看守嘛哈。那所以母亲花了许多的时间教育、教训、教导子女。有人说，那父亲也做对，在这一项特质上面，父亲也要做的就是教训、教导、提醒。我记得我们老大哈，在2岁的时候，快到2岁的时候，那时候我还在外面工作，然后我已经准备要放下工作了。
然后我要到教会全职，那时候我已经是长老，在外面有工作，同时又读神学院，然后又在教会服事。有一天秋华就来，那时候两岁，那时候她已经怀老二了，她就跟我说，她说李真已经比较大了两岁了，你几乎都没有花时间。那他没有责备，他不是说你都没有花时间，他不在责备我，他是告诉我你都没有办法花时间。他说问题他现在两岁了，他说你可不可以多陪陪他，给他一点榜样，是男的榜样，男的榜样。我的榜样不是整天在外面工作吗？他说你要陪陪他，你要让他知道说男生应该怎么样。他说我是个妈妈，我能做的有限，你要也让他看到爸爸的样子。所以我觉得我们是应该教，我们也教。我看到我们教会好几个爸爸做得非常好，然后我也说我的女婿好像也很棒。我每次看到他，不知道真的还假的，因为可能我去了他就做起来了，对不对？但我相信不是的，他就是会帮忙带孩子啊，帮忙带孩子啊，因为他们是双薪家庭嘛，对不对？太太也要工作，先生也要工作，所以我看现在男孩子不错，现在男的不错。我们那个时候是比较没有这样做了啊。那所以教导这个工作，母亲也有，父亲也有，正常情形是一半一半，正常。那有的家庭甚至父亲多做一点，有，不是没有， 我就知道的很多哈。但是我相信大部分的家庭都是母亲多做一点，母亲总是一点一滴的讲，一点一滴的教。母亲这个特质是从神来的，神来的。诗篇119:12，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耶和华，你是应当称颂的。这里是那个祷告的人说，神啊，求你教我，求你教我。所以母亲这个特质是从神来的，因为神喜欢教我们，神喜欢引导我们。圣经有几千几百个经文是神在教导的经文，神教训教导的太多了。太多了。那你从圣经里面看到用白纸黑字教导我们，有的时候神就在我们祷告中教导我们。有一次我要去一个国外，我要去国外，那处理一件事情蛮重要，我已经想了很久，怎么处理怎么处理怎么处理。可是你知道不是那么简单，有些事情就是很麻烦嘛，尤其是人的事情就特别麻烦。如果说事情的话我们就自己弄，那问题是你一个人弄对的，别人还要说你弄错了，这就是很麻烦。所以你要找人一起做，这样很麻烦。那天我还记得好清楚，早上我在晨更的时候，然后祷告的时候，我突然感觉，我说感觉神跟我说，你这样做这样做这样做就好了。我突然想到这个角度我都没想过，哎，我怎么会这样做呢？所以神教导我们，神教导我们。亲爱的弟兄姐妹，教导提醒教训是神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带领。我们的母亲也是这样，我们的母亲也是这样，我们的母亲常常就是在生活当中引导我们。而且这个神透过母亲引导我们，还不只是言语，其实更主要的是他表现出来的，他做事的方法。我说真的，我是说真的，我说过很多遍了。我决定娶秋华是因为看到她妈妈，她年轻的时候很漂亮，现在还是。下面这句话是真的。等一下你要主持母亲节对不对？我们为什么让她主持母亲节你知道吗？因为她比较搞笑。我看了秋华，哇，又会读书，又漂亮，又温柔，又怎么样？结婚后是另外一回事啊，起码结婚前都是这样想的，对吗？哈，可是我下定决心娶她，是因为我看到她妈妈，我说哇，因为她妈妈我们同学到他们家去玩，她妈妈接待我们，跟我们讲话，然后表现那个样子，我第一次觉得说啊，如果我的太太到40岁的时候是这个样子，那我就觉得，哎，是一个好妈妈，啊，好太太。后来我在想，那不是他女儿吗？你听得懂吗？我真的娶回来之后，我真的觉得有，他越来越像他妈妈，虽然他都不太承认。你知道女儿都不承认他像他妈妈，我很少听到女儿说我像我妈妈，因为我们记得的都是妈妈的不好啦，我们很少记得妈妈的好，所以大部分女儿说我不像我妈妈，秋华也说她不像她妈妈，可是我觉得她好像她妈妈，那个正面的、阳光的、积极的，然后努力不懈的，
绝对不会放过我的啊！没有没有没有，我是他就是很像他妈妈，所以母亲的影响是非常的大，母亲的影响非常的大。我有一段时间常常到南洋去哈，南洋住在很多华人的家庭里面，住在那个华人家庭里面，他们很多的孩子都不会说国语啊，或者我们讲说这个。我们用的这种国语，我们叫国语嘛哈，或者闽南话，因为他们是讲闽南话的，他只会讲当地的本地话。我就问他们为什么呢？你知道，因为他们说哈，那些小孩子的母语啊，都是跟着佣人学的。那在南洋有很多地方，那个孩子生下来，一个孩子有一个保姆，那听得懂吗？因为他们是大户人家嘛，爸爸妈妈都好忙。都是企业家，所以就一个孩子有一个保姆，一个孩子一个保姆，一个孩子一个保姆，就 家里有四个孩子就有四个保姆。那些保姆只做照顾孩子的工作，完全不做别的事。他们打扫的归打扫的，洗衣服的归洗衣服的，这个看门的归看门的，啊，司机归司机。但 有的家庭有四个人，家里有十几个佣人，但是他们的孩子就不太会讲中文，不太会讲国语，不太会讲闽南话，只会讲本地话。为什么？就是都被那些佣人带的。换句话说，如果你花时间在你的孩子身上，他就会像你，他就会像你。这个就是我们看到母亲第一个类似上帝的特质，就是教导。那当然，下面我有一点点时间讲，那到底教导什么呢？有人就会问说，啊，那李长老，那母亲到底要教导什么呢？父亲的教导，圣父的教导，我们知道，母亲应该教导什么呢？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在伊甸园里面对人类第一句讲的话是什么？上帝在伊甸园里面第一次对人类讲的话是什么？他说，园中各样树上的果子，你可以随意吃，只是分别善恶树上的果子你不可吃。这是上帝对人讲出的第一句话。上帝对人讲出的第一句话一定有个道理。你知道圣经的写作是一个非常特别的，那个第一就是最大的原则。所以上帝怎么教导我们呢？上帝叫我们说，你可以跟你不可。所以做父母的教导儿女什么呢？你可以，你不可。要教导、吩咐、提醒我们的儿女，什么是可以做的，什么是不可以做的。这是上帝对人类讲的第一句话。换句话说，它最重要的就是牵涉价值观。我们对于我们儿女的教导，最重要的是价值观，而不只是 correct 导正他的行为。因为导正行为比较容易，听得懂吗？导正行为就是我强制你，可是导正行为的本身不够，你要建立他的价值观，就是说怎么样是对的，怎么样是不对的。价值观是一个人里面最重要的架构。上帝告诉我们说，园中各样树上的果子你可以随意吃，只是分别树上的果子你不可吃。所以这个告诉我们什么是可以做，什么是不可以做。你知道吗？后来上帝并没有强制他，因为他后来做了不该做的。上帝没有强制他不可以做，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我不知道我这样讲大家明不明白。他不是约束他的行为，他乃是建立他的价值观。因为这个缘故，所以一个人的价值观如果不对或没有建立起来，你只是导正他行为的本身，孩子长大了他一定会挣破那个枷锁。因为你只是导正他的行为，没有调整他的价值观。所以价值观是非常重要的。当然今天 我只是讲到这边就好了。这个价值观的内容是什么我今天不讲，因为太多了，对吗？这是第一。当母亲在教导，或者父亲也在这个部分，父亲也是要占一半的责任，圣父的教导上面，第一。第二，要鼓励的多，禁止的少，听得懂吗？要鼓励的多，禁止的少。那我是从这句话讲的。这句话说，园中树上所有的果子你都可以吃，各样树上的果子你可以随意吃，只是分别三样树上的果子你不可吃。所以有一百颗、一千颗、一万颗你可以做，但是有一颗你不要做。所以
引申出来就是要鼓励的多，禁止的少，正面的多，压抑的少，你知道吗？现在整个教育学 都确定这个观念了，因为我们太多的不要，对他来说不要变成重点，其实要才是重点。我一天到晚要改我的学生的讲章，他们有的很多人毕业还我还要改，还有我们教会讲到的所有人都要给我看过讲章，除非是客座讲员。我唯一没有改的是来我们这边讲到的王贵恒院长，还有这个胡威华院长。为什么不改他讲章呢？因为我可以不要请他，你听得懂吗？那如果我听一次不好，我下次就不请他了嘛，那就不用了。可是我们教会所有的讲员我都看讲章，为什么看讲章呢？因为你们，我不希望你们讲不好一个东西，结果让我们的观念进去以后呢就麻烦，因为进去容易洗掉很难，所以我就看。可是大部分的人都很害怕我，就说哇，你看我的讲章，我到底可不可以呢？我告诉你，你给我看了以后，你们很多人都知道嘛，我都写很不错，对不对？是真的那么不错吗？你能够懂吗？没有。但是呢，我要鼓励你，你讲，只要不要把那个太错的东西放进去，因为没有一个人是永远不错的，同意不同意？所以如果你一直告诉他错，他就会害怕，他就会退缩，他就会不敢写，他就会不敢讲。我所有的学生给我看讲章，我都是鼓励的多。如果他是真的写得很不好，我会把他找来说，你觉得你的优点有哪些，他就会讲嘛，对不对？然后我说你觉得你的缺点在什么，他也会讲嘛。他讲的结果我就说，啊，那就避免缺点，因为缺点都是他自己讲出来的，不是我讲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讲话有权威性。当我这样讲的时候，我告诉各位做妈妈的，你不要以为你讲话没有权威性，你讲话有权威性。他一直抵挡你，你的孩子一直抵挡你，但是他知道你讲话有权威性，他抵挡你只想挣脱你的那个束缚。你越缩紧他，他越想挣脱，你就越缩紧，他就越想挣脱。有一天当他有力气的时候，他一定要挣脱，等到那个挣脱的时候，你已经太晚了，因为你没有培养他的价值观，你只是导正他的行为。所以要鼓励的多，禁止的少，正面的多，压抑的少。我所有在神学院的学生，他们都最喜欢听我说，李长老，你都说我们不错不错，告诉我们我的缺点。我从来没有真正告诉我的学生我的缺点，他的缺点。为什么？因为他会一直顾到他的缺点，因为人的缺点是很难改变的。你注意听我讲啊，人的缺点很难改变，他只有把力气多花点在他的优点上面，然后发扬他的优点，他的缺点就渐渐减少了。因为你很难叫一个人不做他的缺点。我现在还不是讲错误，我是讲缺点。太多父母亲花太多的力气在导正他的行为，而没有看重他的价值观。另外就是鼓励太少，负面的压抑太多。我没有说一定不可以，我只是说按比例。第三，我们的带儿女，教导儿女，帮助儿女，年轻的时候或年幼的时候要紧一点，越大要越放松，越大要越放松。很多人说，李长老，我刚刚信主的是祷告神都垂听，为什么现在祷告好像神都不回应呢？我比较标准的答案是因为你长大了，很多事情你应该知道该怎么做了，神不讲你也知道该怎么做，同意吗？你必须自己决定这些事情嘛，你不要说早上起来要不要刷牙啊，不是就要刷牙吗？比如说有人就说每一件事都要神指示，很清楚指示。有时候我就开玩笑，我说真的吗？他说真的啊。他说神要说什么我们就做什么。我说那神不说呢？他说神不说我就等神啊。我说好，早上起来醒来了，对不对？醒来了嘛，对不对？哈，都要神说嘛，哈。那你要问神什么？我要起来吗？对，你们说都要神说嘛，我要起来吗？神说要起来，哈，神终于听回答你了。你等了十分钟，神说要起来，你应该问什么？我应该要从右边下床还是左边下床？对不对？又都要神说嘛，我是要用右脚跨过去还是用左脚跨过去，对不对？
然后等你站起来之后要怎么说？下一步呢？对不对？要不要往前走？当然我这样讲是故意整他嘛，对不对？可是等你长大了，很多事情你该自己做，你该对别人有礼貌，你应该讲话很客气，你应该不要这么的强势啊！你上次已经做错很多了，你这次要避免。所以我们长大的过程，父母要越来越松手，越来越放松，越来越放。当然，这个在美国、在欧洲、在台湾的教法跟内容也不完全一样。但是我觉得我自己觉得美国人放手太早。不过，他们因为他们从小就给他们独立，所以他们我觉得放手太早。我觉得他们在高中以后就放手了，大学以后你不放手，他也让你放手；你再不放手，他就走了。大学以后，我觉得台湾至少应该让他们成家，如果成家的早，或立业，如果立业的早，等他立业或成家之后，父母就应该放手。我所谓的放手是，你可以关心，但不要干预。听得懂吗？难不难啊？难啊，因为从小都是你弄大的啊，对不对？而且你知道他在哪里会跌倒，你在哪里会做错。哎呦， 要放手多难啊，多难啊。今年李真结婚十年了，我们要放手都觉得好难哦。李杰结婚也要满七年了，我们就想到啊，十年七年，我们在两三年前决定放手哈，很难呢。后来我们就正式写信给他们，跟他们说从现在开始，其实更早应该开始啦，可是我们至少我们心里面就已经正式跟他们 announce， 正式宣布从现在开始你们是我们的朋友。听得懂朋友吗？朋友是什么？朋友就是你叫我爸爸我没问题，你有什么需要你告诉我，在我范围之内我一定帮忙，朋友就是这样嘛，对不对？可是如果你不要我帮忙呢，我不能帮忙嘛，我不能硬到洪昌家里说，哎，我来帮你做什么事，对不对？洪昌说，李哥我真的不必了，我你哥，哎，你听得懂吗？这当然是不太可能嘛，因为我们是朋友嘛。可是你说爸妈有时候就说我你爸，哎，这个其实应该放手。上帝也对我们这样，很多时候让我们自己做决定。当然他们错的几率比我们错的几率高嘛？为什么？因为当我们跟他们在同一个年龄的时候，错的几率跟他一样高。这样听得懂吗？那为什么我们到六十岁了，人家三十岁，然后我要用我现在错误比较少的几率去约束他，说他当时不能错这么多，不是他现在不能错这么多，可是我现在我当时错的比他还多。对他们来说，他们不能接受，因为很多事情是你必须亲自经过你才会知道的，不是别人讲有效的。所以该放手的时候就放手。我们正式放手之后，我们就跟他们讲，你们是我们的朋友。哎，朋友有很多种嘛，很想来往的朋友就怎么样，就多来往嘛。那不想来往的朋友呢，就少来往嘛。那朋友有难应不应该出手？应该嘛，我们是这种朋友，就是我们是父母 做的朋友，所以你有什么需要你跟我们讲，我们一定帮忙。所以因为是朋友，所以因为秋华跟我常常要出国，本来是想说多陪这边的孩子，因为他们有很多的孩子有很多的困难嘛，我们不是困难就是需要嘛，我们就还好，我们亲家母他们很愿意帮忙，电话一打能来了就来。那因为双亲家庭又有三个孩子嘛，那所以呢我们需要帮忙。后来我们就说朋友，就跟秋华说，既然是朋友，你不要一天到晚待在台北 available。 朋友就是我有我的事，你有你的事，你需要的时候我可以帮上忙我帮上忙，问题是你要来借五千万我是真的没有。朋友就是这样啊。那你知道当心态你变成朋友之后就好很多了。所以我也奉劝我们在座许许多多的父母，你的儿女够大了，不要再像我妈那样告诉我上飞机要多穿一件衣服，她又很少上飞机，我天天在坐飞机，所以我就会告诉我女儿说，上飞机的时候要穿长袖长裤，因为你不知道上面很干燥，尤其是长段飞机十几个小时的，她最后就会干了嘛，干了你就要穿衣服啊。然后就讲说如果你坐着一直坐着，你要站起来走几步，哎，
不是要去上厕所也到厕所逛一圈回来，因为你这样你的血液循环啊各方面好一点啊。我常常都到那个飞机的空间去做运动，你知道吗？为什么做运动？因为你让血液循环一下，不然的话你就一直坐着，你一直坐着到时候你就血栓啊。虽然那个几率不太高，也是一个这叫做经验的传承，对吗？可是讲了就好，不要啰嗦，讲一次人家已经很烦了，好吗？昨天我就告诉李杰说，你进美国海关的时候要怎么讲话。我女儿说，一定要这样吗？答案是不一定。你怎么讲？那因为我们有时候讲的时候被对方卡关嘛，你知道吗？我就跟他说不要那样讲比较好。可是呢，我们是卡了很多次才学会，对不对？可是你要教别人不一定要听啊，那你不要让他觉得压力嘛，你就讲了一次就好了。那这都是我们要学习的，做父母要学习的。所以母亲的教导要随着孩子的长大而放松。所以、哦、这个部分再讲一遍啊，教什么？第一，价值观，而不只是行为。价值观，价值观是要用表现，你的表现来建立的。因为你一直说谎，叫孩子不要说谎，这个都是没有用。因为你控制他的行为，你却没有表现出价值观。第二，鼓励的多，正面的多，负面的少，责备的少，那这样可以会更好一点。第三，就是要按年龄成长的过程放手，再放手，再放手。有一天你就觉得他很好。这第一。第二，圣子的服侍，圣子的服侍，母亲类似于上帝的第二重的特质是圣子的服侍。圣子的服侍，服侍哈，服侍这个词在旧约很少出现，他用别的形式出现。到了耶稣基督来的时候呢，他就用服侍这个词来表达耶稣基督的做事。他做事，这个服侍这个词啊，服侍这个词是当时翻译圣经的时候创造出来的。而这个创造出来不是他们创造，是这些翻译圣经的人，其实大部分都是外国人，很厉害。他们去找到中国古书里面的一个词。今天很多人把这个服侍一直改成这个人在一个这个寺庙的事，对不对？其实不是，是这个服侍的。但是我现在讲的都不想讲了，因为现在连圣经的翻译的版本都把它改成这个事了。其实不是，这个服侍是旧约的，是中国古书里面的字。这个服侍是从内到外的。圣子的服侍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两节的经文哈，来讲到母亲怎么服侍哈。预备，请。只在你们心中存心温柔，如同母亲乳养自己的孩子。你母亲在哪里为你劬劳，生养你的在哪里为你劬劳。这里都提到母亲，说我们怎么服侍别人，我们怎么帮助别人，如同母亲乳养自己的孩子。他这里就没写到父亲。第二，雅歌的第八章说，你母亲在哪里为你劬劳，生养你的在哪里为你劬劳。服侍是母亲第二类的表现。我告诉你，什么东西最能代表妈妈，而且是最多的，就是服侍，就是服侍。这一点在大部分的家庭，妈妈做的比爸爸多。即便夫妻两个人都在工作，都辛苦在外面上班，一回到家里，好像服侍孩子还是妈妈多做一点。当然不是没有例外，我这样讲不是没有例外。大家不要因为你例外就说啊，我们怎么会这样呢？对，有百分比的问题哈。那我先问你哈，孩子出生是谁生的？妈妈、啊、爸爸生的、哦、是有一个爸爸，而且不知道是哪个爸爸，对不对？但是生都一定是妈妈嘛。你没有看过一个医院把那个袋子绑在手上的时候写说爸爸是李健，没有，一定写妈妈是谁，这样听得懂吗？因为他生的嘛。现在的爸爸还带照相机、录影机、手机进去照，对不对？你有问题啊，人家累得个要死，对不对？痛得个要命，然后你还在那边说我、哎、要记录这个东西啊。我接受了，年轻人的想法都比较特别了哈，要保留这一个。我告诉你，40年之后你再看的时候哈，你其实也没什么感觉了。生孩子是妈妈生的，那我问你，喂奶是谁在喂？妈妈嘛。像我们家都是吃母奶长大的，吃母奶长大的，我就睡在旁边啊。为什么？因为我也帮不上忙啊，一直要等到孩子吃牛奶以后，我们才有帮
机会嘛，你要喂你也喂不到啊，因为你没有奶瓶啊，所以是妈妈在做。因为这个缘故，所以最起初的两三年大部分都妈妈做，久了以后哈，你知道人就是这样会习惯嘛，都是你在做，久了就你做，对不对？带敬拜，他们带敬拜的人，我们会带敬拜，我们也不会想上了嘛，因为他们做了习惯了就好了，做得很好，所以我们就会有常常那种情况，就是啊，他做得很好，换尿布妈妈的事，洗澡妈妈的事啊，感谢主，我知道我们教会很多弟兄都是爸爸在做这些事，这是很好的。我记得有一次晚上哈，孩子很小，我为什么印象很深刻？那天李妈秋娃在打电话，可能是教会的事情，在睡觉孩子了，那孩子哭了。然后他就叫他妈妈抱他，因为他妈妈在打电话，可能在处理很紧急的事情。我太太就跟我说：“你过去，我就去抱李杰，抱了他，我就说睡觉，就是睡觉。”他就说：“我要妈妈。”我就跟他说：“我说爸爸不可以吗？”我问他，他没有回答不可以，但是他说我要妈妈，所以我只好鼻子摸摸出去，对吗？我就跟他妈妈说：“你打完电话进去，因为他要你，他要你。孩子有各式各样的需要。”通常都是妈妈先上，这是世界共通的语言。只有在很少数的民族是爸爸先服侍，连圣经在这里都说母亲乳养自己的孩子，母亲为你劬劳。我跟一些父母谈，很好玩的事情是，大部分家庭的父亲不知道儿女的事情，但母亲都知道。我讲我自己就好，我讲我自己，别讲别人。好像都把你们都拉进来垫背，对不对哈？我告诉你，我也相信都差不多了，没差很多了。我只是也给你留点面子了。我承认孩子的衣服怎么收我不知道。冬天夏天孩子应该怎么穿我不知道。孩子长大了应该换球鞋了我不知道。我从来没有带孩子去买过衣服跟鞋子，好像这些小事。不必我出手嘛，我是大人物，我处理事情， 我去处理，很多人很敬重我，那些小事就你就做掉了嘛。可是问题是，孩子90%以上的事情都是小事啊，没大事啊，是通通妈妈做掉了，通通妈妈做的。有一天哈，因为在预备这些嘛，想起孩子小时候，有一天我跟李杰说，哇，你穿新衣服哎，你知道他怎么跟我说吗？他瞟了我一眼。然后说，这件衣服我穿很久了，你都没注意。我告诉你，衣服不会自己跑出来，衣服要去买，谁买的？大部分的爸爸，我相信你不知道衣服谁买的。这表示我啊，不要把你们牵累，没有服侍到这一段，没有服侍到这一段。服侍哈是很辛苦的事情，服侍是不为人知的事情。大部分的儿女都不知道父母做了多少，只是享受父母所服侍的。不太知道服侍的人的辛劳。那我举例哈，举例，为了让你们真的明白，为了让你们真的明白，请问各位，今天很多人来参加主日崇拜，对吗？你们都参加主日崇拜，你以为诗班不必练习就自动唱的这样吗？他们昨天练习了，刚才又练习，他们9点钟以前就到了，到在那边练习，我坐在下面听他们练习。后来好，我因为在下面也预备奖章嘛，就在那边再看，再把奖章看一遍，再弄一遍。他们大笑，啊，就全部笑得个半死。我就说怎么啦，怎么啦？后来原来那个他们说那个领会的那个弟兄呢，在接的时候没有接好，没有接好，就重来。哎，我说你们这些唱这些陪伴唱的也不要这么挑剔嘛，啊，少一句话也不行吗？他们就重来一遍。又重来一遍，你们以为他们就是本来就这么会唱的吗？还是他们需要练习？你们知不知道？为了预备奖章，我是真的给你们看了、啊，不都是这样吗？啊，都打完字我再写的、欸。换句话说，要先写，写了以后要打字，打字了以后要校对，校对了以后再练习，然后再打。我的讲稿都是至少三校以上，打完了一次。两次，而且每次不是校稿，是重写，所以昨天临时又加了这一大段。昨天晚上又加了这一大段，因为我觉得这样讲不够清楚，就再加一段。昨天晚上要讲的前天晚上又加了这一大段。
你们来的时候都觉得很轻松嘛，哈，就很顺利嘛，哈。然后呢，宏昌长老报告完，说现在请李建长老讲到，你唯一该做的事情就是拍拍手，对不对？然后坐在那边，然后不要动，对不对？然后听完了之后又拍拍手又走了，对不对？就你们觉得很简单嘛？那我不是在讲我是在告诉你说，所有的事情都有人做，都有人做。他们进来要先这个开冷气，然后打灯，然后要检查所有的设备，然后我们到了以后还要跟他说，来 PPT 放出来我看一遍， PPT 是我昨天给前两天给你的，我再走一遍，然后所有事情再走一遍。你知道没有一件事情是自动会变成这个样子的，所以我要让大家知道，所有的事情都是有人做，不是没人做的。有一段时间我们教会有一个姐妹很喜欢，她自己很喜欢做饼干，就做给我们吃，然后我们就一直吃一直吃，很开心很担心。有一天她就邀请我们到他们家去玩，那玩的时候她就说，啊，她说我做饼干给你们吃， 我说好，因为平常常吃嘛，就很好吃。后来才知道，啊，送到我们家那个饼干从备料到揉到烤很复杂，然后他一直测试一直测试，这个好吃不好吃不好吃不好吃，然后温度几度。原来我们知道那个饼干需要花很多的力气做，我告诉你，妈妈就是这样，永远做一样的事情。我常常告诉李杰说，不要太紧张，因为这个事情你还要做很多年，你听得懂吗？因为重复做，啊，你要一直做一直做一直做。服侍人很不容易，耶稣说，哈，耶稣说，我们来念耶稣自己说的，哈，他说，正如人子来不是要受人的服侍，乃是要服侍人，并且舍。后面那句话是他自己了，哈，前面是说正如人子来不是要受人的服侍，乃是要服侍人。当然我们每一个人在不同的地方服侍人嘛，对吗？我们每个人在不同的地方服侍人。 我刚才聚会的时候，我刚回头看到那个吴医师来了，我赶快跟他说，我好多了，我好多了，他服侍我啊。因为我到医院去看病的时候，他告诉我说我这里哪里有问题，照片，然后告诉我你要注意什么注意什么，给我开药，我就他服侍我啊。我们彼此服侍啊，我们大家彼此服侍啊。可是服侍最多的在同一个项目啊，讲项目对吗？就同一件事情上面做最多的就是妈妈，而且重复做反复做。昨天我女儿又说，给儿子学钢琴，给 Cooper 学钢琴，最主要的是希望他不是钢琴学好，是每天能够有半个小时坐下来重复做一件事情。就为了这件事，你知道吗？那个妈妈要陪很多年。你们都知道李真很会弹琴嘛，他只要回来，那肯欣就会，哎，赶快让一下，哈，啊，就是，哎呀，他那肯欣也趁机休息一下嘛，哈，那这几个都学学。那你知道他弹琴，哈，秋华是不会弹琴的，可是在他开始学了几年，每一次秋华都坐在旁边，其实他也不懂，他就说，啊，音不对啊，怎么样，就帮他妈妈重复做。这个叫做服侍，服侍就是拿出你的时间，拿出你的想法，拿出你的生命。我明天就要 去日本 开日本的尼西米小组了，请你们为我祷告。我早上还在那边祷告，跟主说我希望日本的开得很好，因为日本很多可怜的牧者，那如果我们开起来，然后让他们可以得到很多的休息，生命得到很大的成长。你知道现在日本还没开始，我通常都是比牧师早到那个地方，把所有事情看一遍，看尤其是欧洲，我全看一遍，连每一个房间拖鞋预备了没有，有没有预备毛巾，全部看一遍。然后那个房子是冷的，比如说要早24小时就要开暖气，把整个房子弄暖，因为只有暖气是不够的，因为整个墙壁是冷的，你听得懂吗？所以你开暖气十个小时还不暖，为什么？因为那个墙壁一直出冷气，上面也出下面也出，它是冷的嘛，冰的房子嘛，所以你要把它弄暖。然后那个管那个会堂的就跟我说，李长老这样浪费好多电。我说我要让他们进来的时候他们感觉这里是温暖的，然后陪他们，然后要问菜怎么弄，我要问有几条鱼什么什么，你知道所有事情都要管。当我在做这件事情时，我才觉得说，哦，妈妈真麻烦啊。我经常出来的时候，我跟秋华说，哦，我袜子可能不够了，我明天要走。他就说，好，等一下就回来就洗袜子，因为你需要袜子。这叫做服侍。所以大家不要把服侍想得很伟大，其实小小的事情就是一个服侍。
在这一点上面，母亲很像耶稣。母亲在服侍孩子的时候，很少要对方也服侍他，他只要服侍就好了。可是因为这种状况也造成一些困扰，对不对？哈啊，秋华在我们家最主要的是，因为我很忙啊，那特别是年轻的时候，三十几岁到我想六十岁，我都是忙到不行，家里的事我几乎都没有管，我就是茶来伸手，饭来张口。我第一次做饭，我第一次煎荷包蛋，你们不要笑我哦，等一下笑我，谁去笑我就不是 好人。我第一次煎荷包蛋是六十几岁的时候，那一天我太太、我的媳妇跟大孙女全部都是 A 型流感，没有一个人起得来，然后只有我起来，他们三个都不会动啊，媳妇不会动，我太太不会动，我起来。终于拿起一颗鸡蛋，不知道怎么把它煮成荷包蛋，我就打在那个锅子上面，你知道吗？一打过头了，你知道吗？就整个那个就第二次就很小心，一直打不进去，就我从来不做这个事情，从来不做这个事情。我六十岁才开始，但是只有开始又没有继续，就没有机会了。所以秋华常常说，她在我们家就是一个应招女郎，你只要一招她，她就过来了。做母亲的大部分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即便到孩子年纪很大了，母亲还是这样的心态，说我帮你做吧。我的岳母很会包粽子，她很会包粽子，她特别包的碱粽，你听得懂吗？第一掌非常好吃，她包，我们在看他包，他摇给我们看，都有声音，然后煮出来很软很软，哇，弄那个蜂蜜或者是弄白砂糖，好好吃哦，是我见过你可以买过最好吃的。他七十几岁以后呢，秋华就跟他妈，因为妈妈你越包越包不动了，秋华就说妈，你教我包粽子好不好？你知道他岳母，就是我岳母怎么说呢？你不要浪费时间呐，你要吃的时候交代一声就弄好了啦。等我岳母过世之后交代不了了，对吗？我们现在没粽子吃了，没有捡粽吃了，没粽子，因为他不在了。所以这就是妈妈一直要服侍，一直要服侍。我父亲还在的时候，我父亲跟母亲都离开了。我母亲就是去年母亲节过后，还好我陪她吃饭了，然后她离开了，她已经 回天家了。那个时候我们很忙了，有时候回我家的时候呢，我回我家的时候，因为我们家是书香，听得懂书香吗？啊，书香子弟，所以我们小时候父亲来的时候，我们都要站起来。刚才六姐我走过去，她就站起来。我说六姐不用这样，现在已经没这个。她说我从小就被教导，长辈过来要站起来。啊，我是长老哈，啊，所以也有个对到一个长字嘛，对，她就站起来。你知道我们家在我们家是我父亲走过来，无论你在干什么，你都要站起来。这是我们家是书香世家这样。我父亲 我在那边读书哦，我父亲进我的房间，因为我们房间是我跟我哥哥睡一个房间，上下床，然后一人有一个书桌。我父亲不会进我们的房间，我们房间门开着哦，他不会进来，他走到门口看我们在读书，他也不会叫我们，他会敲门这样子啊，然后我们一定会站起来，听得懂吗？站起来说爸爸请进，那我就说，哎，有什么事吗爸爸？啊，一定后面都要加爸爸，因为讲话就要这样嘛哈。你知道那个到各种旅馆去，等级不同，他的回答都完全不一样嘛，对不对哈？如果你到了那个最高级的那个旅馆，你跟他讲什么话，你就说你可以帮我怎么样吗？他们不会说 yes， 他们会说 yes sir， 对不对？或者他们不会用 yes 这个字，他们用什么字啊？啊？来来来，最高级的他们回答说是的，他们怎么回答？你交代他一件事，他怎么说？那搞得一副你们都没去过的样子。他们会说，他们我的发音不太准确啊。他们会说 ，absolutely， 是不是？是不是？他们讲是不是这样讲？他们就讲说，就一定的，或者是说绝对的，或者说你说的话就一定对的，然后后面还要加 sir 这样子。我们到外面去的时候。当你碰到
这样子的状况的时候，他回答的就是他这个等级。那在我们家就是我爸爸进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站起来。说爸有什么事？我爸会这样讲，没有事，坐这样子。我进来找书而已，不是你进来找书就进来找书吗？为什么敲门呢？因为这就是我们家的那种家庭嘛。所以呢，我们看到我爸爸都要站起来，而且你每一次看到他都要叫爸爸。每一次见到都要叫爸爸，然后他走了以后哈，他如果在房间找书找完了，他要走的时候呢哈，他就说我们还要站起来说，啊爸爸你要离开了这样，啊对，你们现在没有这种环境了哈，是我们那个年代，我相信有吧，你们当中也有人现在跟我一样的嘛，就是这种书香嘛，然后我爸就说好、啊、你读书好好读书，他就走了，那然后他走了我们才坐下来读书这样，后来等到我有孩子了啊，带孩子回去的时候。或者是我回去我家的时候，我爸就帮我倒茶，我从来没有给我爸爸倒茶过，你知道吗？我爸爸就倒茶给我说：“好，李健喝茶。”我吓死了，我站起来说：“爸，怎么会这样呢？”我爸说：“我现在没事了，啊，我现在没事了，给你们倒茶我都很高兴。”这个叫做服侍，这叫做服侍。所以服侍就是我用一件事情，然后来让你觉得很舒服。他说他没事，他倒倒茶也好。我相信大部分的父母对儿女都是这样，但很少父母可以理解的，是因为母亲承受了这一个特质，就是圣子的服侍。你知道，耶稣基督服侍他的门徒，他的门徒都觉得理所当然，偶尔觉得不理所当然，耶稣一句话，他们也都乖乖的就坐下来，就继续让他耶稣帮他们洗脚嘛，对不对？所以这就是母亲的特质。如果你有一个孩子是一个特殊的需要的时候，你更辛苦。如果他有智力的迟缓的问题，或者他的性格有些扭曲，或者怎么样，你就更辛苦，你要花很多的力气去整理他。我们当中有几个人认识何氏何委员，立法委员何氏的太太啊，何氏可能你是读国际司法或者你读法律的。早一辈从中国大陆过来的很有名的一个老师，他就在我们教会聚会，他已经过世了很多年了。他们家有一个孩子就是唐氏症，他的妈妈到现在躺在床上了，100岁。我今年年初还去看他100岁，我把他摇醒，因为一天睡20几个小时，我就把他摇醒说我来了，我是谁你知道不知道，我就大声吼他，因为我把他叫醒，因为他一天睡20几个小时，我叫醒他，就和妈妈在看着我，然后一直微笑，我就跟他说赶快照一张照片给你所有的儿子看儿女看，然后就跟他聊天。他有一个儿子是60岁，是唐氏症，他一直照顾他到现在。我觉得他妈妈现在没有要走，是因为不要让他的儿子觉得孤单，因为唐氏症的孩子没办法结婚，60多岁了。前天 他生日，这他唐氏症的儿子生日，我还写信恭喜他，感谢主啊，你对60岁了啊，很高兴。服侍孩子是很辛苦的，很辛苦的。那这个你不要求回报，等到他会回报的时候已经很久了。我念一个昨天晚上李杰写给他妈妈的，就写的啊，我就照念就好了。他说：“妈妈，母亲节快乐！昨天晚上9:46，他说：妈妈，母亲节快乐！我知道你对我的付出是远超过我所。”认知和想象的，我当了妈妈以后也一直被你的典范激励和鼓励，真像写法律文件。希望你每天都开心，开开心心，我们儿女和孙子孙女们也是你想到或相处会让你开心享受的。这是他写给他妈妈的，然后他妈妈写给他，也祝你母亲节快乐，你当了妈妈之后更成熟更有智慧，这真是我的骄傲与安慰，的确与你们孙子们在一起永远是我最开心的享受，也像法律文件。能有母亲的身份是神特别的恩典，实在感谢主让我们能拥有这个位分。这是真实的事情，他们两个写的。那我之所以念出来，是因为正好我有机会看到，其实他们两个写很多都不让我看，都不让我参与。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不让我参与？因为他们还有第三种特质，做母亲的有第三种特质，那第三种特质就是圣灵的安慰。
圣灵的安慰。母亲第三个类似于上帝的特质是会安慰，会鼓励。这一点我要特别的，但是简单的说一说啊。我说今天要再早点结束哈，早点结束。等一下我们还有母亲节的一些，我们来读三段的经文。第一段，第一段，预备，请。以撒便领利百加进了他母亲撒拉的帐篷，娶了她为妻，并且爱她。自以撒，以撒自从他母亲不在了，这才得了安慰。我讲讲这个背景。以撒是亚伯拉罕的儿子，对吗？以撒是亚伯拉罕的一个儿子，或者说唯一的儿子，我们这样讲。那亚伯拉罕跟撒拉或撒莱生了以撒，那撒莱先过世，比亚伯拉罕先过世，妈妈先过世。过世以后呢，以撒就娶了利百加，那已经过了一段日子了。因为后来这个亚伯拉罕就去帮他儿子找媳妇嘛，回到本地本族夫家去找，就把他带来。他说他就领了利百加进了他母亲撒拉的帐篷，帐篷就是房间哈，娶了他为妻，并且爱他。以撒自从他母亲不在了，这才得了安慰。那亚伯拉罕在干什么？听得懂吗？亚伯拉罕在干什么？下面来我们读以赛亚书66:13，预备，请。母亲怎样？他说：“母亲怎么样安慰儿子，我就照样安慰你们。”这是上帝自己说的。他，你们也必因耶路撒冷得安慰，因为他建立了耶路撒冷，所以这些希伯来人、犹太人就得安慰。好，最后我要讲这个句子，我们来讲一遍，请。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好，我们先看约翰福音这一章14:16，这边提到圣灵有一个另外的名字，叫做保惠师，或者翻作训慰师，其实英文叫做 comforter、啊、它有很多的圣灵有很多的名字，可是有一个最大的就是一个安慰者，他是一个安慰者。神是我们最大的安慰和鼓励，他不仅教训我们，他也安慰我们。教训大家也很需要，对不对？可是我问你，教训跟安慰，从实际生活来说，我们比较多需要什么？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我们失败的比成功的多，挫折的比没有挫折的多。我们大部分时间需要人家帮助我们，圣灵在我们身上有很大的恩典，就是他安慰我们，他支持我们，他感动我们，他引导我们。而圣灵中让我们看见母亲有一个特质叫做安慰，这个是父亲比较少表现出来的。因为父亲有的时候我不知道，可能就是因为我们 我要挺起胸来，我要成为你的支持，我要表现，你不用担心天塌下来你老爸高把你挡住，这样。我们可能比较想要从这个方面表现我们的特质。可是创世纪刚才我们所读的第24:67，这边我们看到当时亚伯拉罕还在，但他显然不太会安慰以撒，对吗？这个以撒竟然会从另外一个人身上得到安慰。换句话说，撒拉不在之后，以撒就一直没有被安慰到，没有被安慰到。因为这个缘故，我们就发现安慰是母亲的特质。我为什么刚才会念这一个哈？因为他们两个平常写东西，我们都看不见。因为他们两个平常都会自己写，写很多。有时候我就听到秋华在那边咕噜咕噜咕噜在那边念念念，在那边讲，他在那边写东西。那我就跟他说：“你在跟谁讲话？”他说：“李杰啊。”哎，我说：“为什么我都看不见呢？”后来我就知道了，我是一个 outsider。那为什么我是个 outside 的人呢？因为他不要我表示意见。他为什么不要我表示意见呢？因为哈，有一天我就问秋华说哈，我说为什么孩子们受到委屈啊，或者功课有困难，他们小时候或者心中有难过，现在啊，比较不找我要找你呢？我就问秋华为什么？他回答我说：“你因为你哈理论多。”教训多，培灵多，但是你安慰少，鼓励少，肯定少。当然秋华可怜我，他就说这也没什么不好。他说但是呢，孩子是不够的，
他们要的不是你告诉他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他们应该已经知道什么是对什么是错，因为大部分人是知道应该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但做不出来，对吗？那做不出来碰到我们这种呢，就是要教训他嘛，对不对？要指正他嘛，要说他你可以再努力嘛，是支持你好好干这样子。可是大部分的孩子不需要这些，他需要有人说，哦，我知道了，你辛苦了，我觉得这个好像太没用了吧。可是在我们最需要的时候，上帝都是这样帮助我们的，就是鼓励我们，支持我们，陪伴我们。其实我们软弱的时候需要的不是道理，而是接纳，不是教训，而是安慰。圣灵和母亲在这一方面表现让我们得到生命的好处。好，时间到了，上帝给人类最大的礼物，今天我要告诉各位是母亲。那上帝跟母亲有相同的特质，或者母亲像上帝的特质，就是圣父的教导，圣子的服侍，圣灵的安慰。盼望不是只有妈妈做这些，我们要谢谢妈妈，但是我们每个人都应该学习怎么样教导，怎么样服侍，怎么样安慰跟陪伴。我们来祷告。天父，我要为我们在座所有的人感恩，因为我们有妈妈。虽然可能我们那个年代或者每一个人的年代不同，那个妈妈的表现是按照她以为的对，可是我们深深的相信你借着她带领我们经过很大的困难。主要我们只是忘了他们对我们的好，他们在我们不懂的时候，他们在我们需要走路的时候扶我们一把，他们甚至在我们功课做不好的时候有的时候骂我们，但更多的时候他也看着我们说我对你没办法。但是这些都养成了我们今天的许多的性格。主，他们有做不好的地方，我相信你都看见，但你也补足。我们更要感谢你的事情是借着我们的母亲我们可以活到今天。我们今天在这里是因为他们没有放弃我们，他们教导我们，他们服侍我们，他们安慰我们。我也要为我们在座的每一个妈妈祷告，求你保守他们做妈妈的这样子的一个身份是很不容易的。那些年长的妈妈，求你让他们感谢你，而且愿意把手放开说，孩子由你来照顾，我们只做帮手。说如果现在正当他们需要教育他们的孩子，在零岁到二十几岁的妈妈，求你给他们坚强，求你给他们勇敢，求你给他们承担，求你给他们会安慰，求你给他们生命更多的表现出价值观。说求你自己帮助这些妈妈们知道怎么样活出上帝托付他们的。我们在座的爸爸们，我们在座的男士们，求你也给我们恩典，让我们也学习在我们的弱点上面能够提出一点帮助，然后来减轻我们妻子或者我们母亲或者我们儿女的负担。求你自己帮助我们，谢谢主，让我们今天的主日在这里可以聚会。等一下我们有简短的庆祝妈妈的一个节目，我们盼望我们纪念我们的妈妈，想念我们的妈妈，我们同时也帮助现在的妈妈，鼓励现在的妈妈。求你听我们的祷告，现在我们马上要用餐吃饭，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交通安慰鼓励，与我们众弟兄姐妹，弟兄姐妹的家人，和神在普世的众教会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